唐诗三百首《黄鹤楼》崔颢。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。晴川历历汉阳树，芳草萋萋鹦鹉洲。日暮乡关何处是，烟波江上使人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传说中的仙人早已乘着黄鹤飞去，此地只留下空荡荡的黄鹤楼。飞去的黄鹤再也不会回来，只有悠悠的白云千载依旧。阳光照耀下的汉阳树木清晰可见，鹦鹉洲的芳草已经长得密密稠稠。黄昏降临，不知何处才是我的家乡。面对烟波浩渺的大江，我更加忧愁。再读一遍，《黄鹤楼》崔颢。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。晴川历历汉阳树，芳草萋萋鹦鹉洲。日暮乡关何处是，烟波江上使人愁。